欢迎来到明星新闻中国渠道，点击订阅频道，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三大女星同演村妇，巩俐、赵丽颖、杨幂演技 PK。杨幂现在可是铁了心要转型，这点已经藏不住了。哈尔滨1944播出后反响平平，紧接着又传来了新剧《生万物》即将上线的消息。这部年代剧《生万物》超火，好多资深老戏骨都在里面，简直是演技大赏。倪大红、林永健等演员在剧中扮演的角色戏份都很足，让人印象深刻。他们的表演让角色更加鲜活，也为剧情增添了更多色彩。观众一看杨幂的造型，都惊呆了，直呼太美了，心里亮了半截，感觉失落极了。带着齐刘海和丸子头的人，妆容超精致，还抹了闪亮镜面唇釉，真是美翻了。这张脸难道是准备演农村剧的吗？看着挺有那种感觉的。虽然距离节目播出可能还有很久，但观众的期待已经大不如前了。其实杨幂的表演并没有问题，只是其他人的演技太出彩了，相比之下显得稍微逊色了些。比较才知差距，说到农村人和年代剧的演绎，这几位演员能给你答案。赵丽颖是近几年成功转型的演员之一，从古装偶像成功转型，在85后演艺界扮演着重要角色。她的表演才华备受认可，为观众带来了不少精彩作品。春节档电影《第20条》里，郝秀萍这个角色真是让观众眼前一亮，她的表现太惊艳了。她首先在外表方面做了很大的改变，头发乱糟糟的，一点妆都没化，就随便拿了个皮筋给扎起来了。和以前的古偶小白花相比，简直像变了个人似的，身上的衣服也松松垮垮的，怎么看都不合身。赵丽颖在表演方面可是进步的飞快，实力越来越强了。在正式进组前，她特地去了相关机构，和聋哑人士共度了一段时光，为了更生动地诠释这个角色，学手语时也要细心看他们怎么用手势和表情来表达情绪，这样学得更快哦。观众最后见到的是一个货真价实的郝秀萍，非常真实。为了找到能为丈夫提供证词的证人，可以直接跪下请求帮助，这样做更直接、真诚，或许能打动他人，从而得到所需证词。她双眼含泪，流露出深深的恐惧和绝望，因为她面临着女儿被绑架的严重威胁。在这段情节里，主角果敢地选择了跳楼，这惊心动魄的一刻让整个电影的高潮瞬间燃爆，真是看得人热血沸腾啊！赵丽颖其实已经不是第一次演农村人物了，她在这方面还挺有经验的。几年前，电视剧《幸福到万家》让观众看到了她坚定转型的决心。她用行动证明自己不仅仅是某个角色的代名词，而是拥有更多可能性的实力派演员。多年来，她一直摆脱不了土气的标签，所以她就大大方方地展现自己的真实一面，直接在镜头前回村了。和幸福这个角色终于在大屏幕上和大家见面了。赵丽颖在婚礼上表演，轻松营造出了纯真朴实的氛围，让人感觉特别自然。一件白色的婚纱上搭着一件毛茸茸的坎肩，看着就暖和。追求妆容，更偏向肤色白皙，唇色亮丽，怕人看不出化妆效果，但又要自然无痕。接下来的表演里，她的演技真是越来越有看头了，表现得丰富多彩。赵丽颖成功转型，离不开和幸福强调的明理和郝秀萍推崇的手法，这两大理念为她指明了方向，让她在演艺道路上越走越稳。巩俐和张艺谋联手打造的经典农村题材电影《红高粱》，当年巩俐可是挑大梁出演的呢。身着火红衣裳，脸上满是岁月的痕迹，一看就知经历了不少风霜。现在的巩俐其实还是个大学生，她的生活经历还挺简单的。为了演郝九儿这个角色，巩俐提前就跟着剧组去了山东高密，她亲自参与种植高粱，从头开始体验拍摄生活，力求表现得更出色。为了拍好电影里的调水戏，
他每天都会在田间小路上多走几趟，练得更自然点。直到最后，肩膀上磨出了厚厚的茧，变得异常坚韧。秋菊打官司是巩俐完美诠释农村角色的代表作，凭此剧她一举成名，在国际上声名大噪。穿着红棉袄，戴着绿头巾，站在人堆里，谁又能看出来她就是那在国际上得奖拿到手软的大明星呢？在剧中，秋菊这个角色完全就是农村里那种充满悲情色彩的人。怀孕的妻子眼睁睁看着丈夫被村长踢伤，生活一下子没了着落。她心里就想着一件事，那就是的找个说法，给咱家讨个公道。双引号，27岁的巩俐身怀6甲，一手推着平板车，另一只手挽着丈夫赶往医院。她的表演既体现了农村人的朴实无华，又透露出一种纯真无邪、未经世事的热情。这种真挚的演技，让人感受到了她对角色的深入理解和完美诠释。她头一回踏进乡里，虽然是来瞧病的，可还是对街上的热闹景象特别好奇。所以，她陪老公去医院时，也好奇地打量这个新奇的世界。巩俐走出卫生室，朝着墙壁的方向，首先抬头望了望四周的风景，一个眼神就能让人物瞬间鲜活起来，形象更加饱满立体。她去找村长说明情况时，很注重当时的环境和大家的生活状况，态度特别有礼貌，一点也不急躁。虽然没有收到期待的回复，但还是很客气地跟家里的长辈说了声再见。巩俐演得太好了，处理人物心理真是高手，真心佩服她的演技。坡上站着，她直勾勾地盯着那辆警车，这一幕真是让人叹为观止啊！这农妇啊，既盼着公平正义，又惦记着邻里间的温情冷暖。她的眼神里就能读出那复杂的邻里情分。演农妇的女星确实不少，但真正能把这个角色演得如此传神的，也就巩俐一个人了。她的演技真的是没得说，每次看她演农妇，都让人觉得特别真实，好像她就是那个角色本身一样。巩俐真是厉害，把农妇演得这么生动，让人印象深刻。刘琳真的把角色演活了，就像个活生生的象征一样，表演得特别让人难忘。直到现在，每当人们聊起照顾孩子的姑姑、小姨等亲戚，还是会打趣地称他们为德华，因为父母爱情里他帮忙照顾哥哥嫂嫂的孩子的情节太深入人心了。刘琳其实不太喜欢德华这个角色，反倒对安心这个角色更偏爱。收到父母爱情的剧本时，这种偏好就更加明显了。他觉得德华这个人举止粗鲁，可能会影响他的形象，给他带来不好的影响。刘琳翻完整个剧本，突然就被德华这个角色给迷住了，特别喜欢他的性格。从最初的乔布上，到现在觉得能演德华真是福气。导演再次见到刘琳时，简直惊呆了，眼前的变化让他大吃一惊。刘琳在妆造组动手前，就已经化身为农妇了。她剪了短发，皮肤晒得黝黑，简直就是个地道的农村妇女。她的戏剧演出简直让人惊叹连连，震撼无比。一看到这个节目，观众立马就被深深的震撼到了。一头齐耳的短发，皮肤黑得健康有光泽。笑起来时，她嘴角的笑容洋溢，没有那种过分做作的优雅，反而显得特别率真和朴实。那地道的山东口音，真的让人感受到了演员那种真实的表演，太接地气了。刘琳在处理细节上特别用心，展现出了极高的专注度。比如，会尝一尝滴了香油的手指，碰到城里的嫂子时，心里有点自卑，就会故意把头抬得高高的。剧情深入发展，他和梅婷的姑嫂组合可是越来越火啦，大家都超喜欢这对 CP。说到山东味的普通话，哪怕外表收拾得再利落，那股子亲切随和的劲儿还是一点儿没变。看他去看安心，哎呀，真是心里不是滋味。他说的那些话，句句戳人心窝子。但最让我感动的，还是他看姐姐时的那种眼神，满满的都是关心和疼爱，
真的让人看了都心疼。她真的把农村人的那种纯真善良展现得淋漓尽致，让人一看就觉得特别亲切。海清在引入尘烟中的出色表现，让观众彻底刷新了对她的认知。以前大家可能只知道她是个事业妈妈，但现在她的演技和角色深度都让人刮目相看。她穿着件不太合身的衣服，头发乱糟糟的像一团干草，脸上还布着些干裂的黑斑，身体还有点残疾，眼神飘忽不定，却又胆小怕事，不敢向前迈进。一看简介才知道这是演员海清，一般人可能真认不出来。海清在后面的表演里真是演技炸裂，她就用那种平静不说话的方式，把角色的情感和情绪都传达给观众，简直让人震撼到不行。拍结婚照时，她心里其实挺不情愿的，觉得有点勉强。这婚姻啊，不是真爱在一起，更像是两个人的交易。他们呢，都不是对方心目中的理想人选。说实话，就这么回事儿。所以她反抗得更厉害了，而且她好像越远离那些男人，就显得越强大，越有优势。她的嘴角微微下垂，透出一股既孤独又倔强的劲儿。相处下来，两个人在无依无靠的日子里，慢慢找到了彼此的温暖和安慰。这时，曹桂英对丈夫的信任也悄悄滋长。手里捧着热茶，我静静地站在路口等。虽然身体有残疾，但心里却是暖暖的。他们在麦田里聊得很投入，简直就像是在用另一种方式解读人生哲学。人就像种子一样，都会经历发芽、生长，最后开出美丽的花，结出丰硕的果实。曹桂英现在开朗多了，不再像过去那样总是低着头抠一角，显得更自信了。在那场演绎小麦花的戏里，海清真的是发挥的超棒，可以说是她演员生涯里的高光时刻了。她嘴角微微上扬，脸上的情感瞬间转化为灿烂的笑容，充满了喜悦。她虽然肤色依旧黝黑，但看她的表演，明显感觉到她演的角色已不再是以前那个自卑的小姑娘了。现在的她自信满满，角色形象也有了很大变化。海清为了演好这个角色，提前半年就去当地住了，这样她就能更好的准备和融入角色。她真是用心良苦啊！和村民并肩耕作、打水、盖房子，一起享受大瓷碗里盛满的美味佳肴，真是乐在其中。皮肤晒得健康古铜色，演技也增添了几分真挚。演完引入尘烟后，海清在圈内的地位和观众心里的形象都升级了，不再只是简单的演员标签。结尾部分，咱们聊聊女演员演农妇这事儿。很多女明星都挑战过这个角色，但结果呢？有人演得挺走心，也有人被大家笑话。说白了，就是演得好不好，大家一眼就能看出来。举个例子吧，就像李沁在《人生之路》这部电影里，她演了个村花，角色名叫巧珍，演得可好了，让人印象深刻。一对俏皮的双麻花辫，映衬着那黑亮如珍珠的肤色，笑起来时露出洁白无瑕的牙齿，真是好看。这个形象土洋结合，真的很难让人联想到村花，既有点乡土气息，又带着点洋范儿，挺特别的。李沁在演出中表现得有些用力过猛，她似乎过于想要表现出角色的情感，结果却显得有些刻意和夸张。虽然她的努力可以理解，但这样的表演方式并不利于角色的塑造和观众的感受。希望她能够适当调整自己的表演方式，让角色更加自然、真实地呈现在观众面前。经常眯眼大笑，每次说话都充满活力和热情。浮夸随处可见，但真实却难觅其踪。杨幂在《生万物》里演起了农妇，戏还没开拍呢，就已经被大家吐槽个不停了。很多观众都被杨幂在《哈尔滨1944》里的演技给迷住了，简直对她佩服得五体投地。这形象已经让人眼前一亮，不过演技还得再展现一番才能让人真正信服啊！看这脸儿，淡妆就这么好看，丸子头编的也挺讲究，还有那髻刘海，
真显年轻。谁能想到，这跟我们以前那种缺吃少穿的日子比起来，已经差了好远好远了呢？尽管精彩演出尚未上演，但观众们的期待之情已经难以掩饰。看粉丝们那股兴奋劲儿，答案已经呼之欲出了。在娱乐圈中，能够将同一个角色演绎得淋漓尽致，是对演员演技的一大考验。而当杨幂、赵丽颖、巩俐这3位实力派女演员共同挑战村妇角色时，她们的表现自然成为了观众关注的焦点。今天，我们就来深入探讨一下，她们在同样的角色中，谁的演技更胜一筹。巩俐，国际影后的风采。在演绎村妇这一角色时，巩俐的表演依然保持了她一贯的高水准。她通过细腻的表情和肢体语言，将一个普通农村妇女的坚韧与质朴展现得淋漓尽致。她的演技不仅让观众信服，也为她赢得了无数赞誉。赵丽颖，从偶像剧到实力派。赵丽颖以偶像剧起家，但近年来她在演技上的不断突破，让她逐渐成为了一名实力派演员。从花千骨到知否知否应是绿肥红瘦，赵丽颖用她的努力和天赋证明了自己的实力。在挑战村妇这一角色时，赵丽颖凭借她的自然演技和对角色的深入理解，成功地塑造了一个真实感十足的农村妇女形象。她的表演真实而感人，让观众看到了她在演技上的成长和进步。杨幂，不断挑战自我。杨幂作为娱乐圈中的顶级流量明星，她的演技同样备受关注。无论是《3生3世十里桃花》，感谢您观看视频。如果您觉得本时事通讯有用，请不要忘记点赞、评论和订阅。祝您生活愉快，充满活力。再见。